别人卖车就是卖车，出了门一概不管。咱们卖车那就要被客户不断的找麻烦。今天找麻烦的主角是前2个月卖掉的一台 Mini Countryman JCW， 2017年上牌，交付时候是7万公里整。车况实在是不重要啊。客户爸爸买回家之后开了几周，发现他在特定的路况和特定的速度下，车里面总是有共振。共振一旦起来，那就非常的明显，但是在其他的道路上就没有这个问题。客户找了诺诺的售后专员讲了这个事情之后，我们就立刻邀约车子回店维修。在公司的周边，我们找了好几条马路，终于在一条马路上面找到了客户描述的那种共振的感觉，并且迅速锁定为右侧的气帘在共振。其实这个故障发生的概率并不高啊，实际上这台车之前也是我们卖掉的，而前车主呢，他一直没有抱怨过相关的问题。等我们把车再收回来，路试了很久，也没有发现这个共振。要是之前在售卖期间就发现了这个问题，那么我们无论如何都会把它修好，再交付到买家手里面。拆掉康轩曼的饰板，我们发现气帘的这个雷管，也就是气体发生器，它的内管有一点松动，也就是插头连着的那套东西。虽然整个雷管它固定的是非常的牢固的，但是内管呢是一个自由的状态，允许有一定的位移量。虽然病因很快就找到了，但是为了能固定好它，我们也试了好几种方案，结果都不太行。气体发生器内管还是很顽强的在共振着。师傅们也嘀咕总不至于为了这么点小事就把侧气帘给换掉吧。后来还是我们的店长，我们的老师傅出马决定用高密度海绵来顶住这个插头，然后再把插头海绵全部都固定好，这样既消除了异响，又不会影响气帘的起爆。这次的维修服务是我们一次小小的售后服务的案例。诺诺的自行车都是带质保了，出了问题您就可以来找我们，但也必须实话实说这个侧气帘异响的故障，它是超出了诺诺自行车标准的质保范围，我们不能免费的维修。但是爱车的诺诺也提供通融维修只是象征性的收取一些维修的成本费而已。而这一次因为几乎没有什么实质性的成本，为了客户的体验，我们最后也没有收取客户的费用。现在我们的这位客户爸爸拿回了这台 JCW 的康轩曼，又可以不顾路况的愉快的风驰电车了。